我好不好？坐啊，好，扶着坐好了。这么兴奋应该？对，不行。磨牙棒拍一发四罐啊，家人们啊，磨牙洁齿的洁齿棒，清洁牙齿的。扶着，给我坐好了。扶着能不能不吃？不能吃，你给他，给他，给你给他一个。嘿，过来，不能吃。腐牛不行，腐牛谁吃都吃。哎，今天谁表现好啊？今天老大。老大。什么玩意儿？吃啊，加点辅食。老大都有。营养膏啊，羊奶粉呐、啊，罐头啊，我白天都给他们喂。猪蹄子汤啊，啊，就是没给做鲫鱼汤，啊。俺意犹未尽呢，不舔我手吧？不舔你手，啊，太肥了，腐牛太肥了，腐牛应该减减体重，家人们，腐牛还想管教呢，再给他一个吧，让腐牛可怜样，老少，再给腐牛一个吧，啊。哎，掉馅饼了！天上突然掉馅饼了，腐牛，啊，腐牛不是俺家狗生的，你就瞅他这样也不是俺家狗生的呀，家，你就瞅腐牛这个样也不像俺家狗生的呀。你说腐牛长得多漂亮，多帅气，是不是？家人们，腐牛一瞅这样长得就漂亮，长得好看，是不是？哎，你看一瞅这腐，一瞅腐牛这样聪明，是不是？太聪明了啊！一瞅他这样就聪明，太聪明了啊！来，再给腐牛一个吃的，太聪明了。俺家腐牛聪明到什么程度了？你知道腐牛聪明到什么程度了吗？肥水它都不流万人田呢，肥水不流万人田呢。啊！哎呀，别咬着我！你再给我当零食罩吧。腐牛性格好，温顺。完了，四嫂子不行，四嫂子太活跃了。四嫂子，我跟你说，四嫂谁都能领走，你信不信？你他说跟你走就跟你走了。啊，你看看家们，腐妞对我，对我们家里头，这一点怀念没有。我跟你说，谁都能领走，真的，他谁都跟，因为我带腐妞出去玩过，他谁都跟，啊，出门愿意跟别人裤腿子，知道吧？你必须得牵着他，你要不牵着他的话，他跟人跑了。啊，他低头走道，知道吧？他不抬头看人儿。腐妞，老四咋没出来？老四出来了呀！我来把腐妞领走，谁都能领走，你放心吧。腐妞在店里的时候丢过好几回，知道吧？有一次丢那回多长时间了？丢了一下午，知道吧？腐妞在店里头，哎，腐妞在店里，你知道吗？你不知道啊？腐妞在店里头。跑到哪去了？跑到六楼去了，小家们跟人送外卖的跑了，知道吧？为啥跟送外卖跑了？送外卖手里他手里有吃的呀，啊！腐牛以为给他准备的呢，他跟着人家就上人楼里头去了，知道吧？结果腐牛在楼上紧上面去了，在一直在楼上待着，知道吧？然后呢，小区物业。是谁发了一个什么家吗？是谁发了一个那个什么玩意儿啊？寻狗启事。对，寻狗不是，就是这谁家狗啊，在六楼给人吓一跳是吧？结果在小区物业里看着呢，要不就找不着他了。那回，啊，还行。外面狗你们没有人看着，外面遛狗，腐牛不是没人给看着，家人们啊，腐牛是从笼子里跑出来了，俺家腐牛把那个。夏天嘛，家人们，夏天嘛，腐牛就在外面放着，而且在笼子里关着，啊，腐牛就把笼子给顶开了，他跑了，啊，你就别说，家你就别说腐我，你别说不看着了，我跟你说，就小迷糊，老铁们，就小迷糊，塞门老大，包括小石榴，你给他放门口，一天我一天不在那儿，啊，家人们，我一天不在那儿，他们都不在动地方的，因为他们认识那个地方，知道吧？腐牛现在都不认识那个店里头。
老四他们就在门口等着，能门口，因为他知道这个屋里头有主人，他知道这个屋里头，知道吧？就在那一片，你放着的，一天都不带跑的。不信哪天我给你们试试，啊，哪天我给你们试一试。福正进去，福正进，福正，福正，谁人没出来呢？谁人？福正进，福正进，福正。迷糊啊，来坐好了，迷糊坐下，迷糊啊。你从那边坐，你从那边坐，对，从那不是你坐这点，坐这点上，坐这点上，坐那个白的上面就行。对对，好，好，好，迷糊来，迷糊坐好了，你坐下，迷糊，你坐下，我告你哥，迷糊，迷糊啊，迷糊，我告你，小迷糊，人家给你东西不能吃啊，外人给的东西咱不吃，啊，你给他吃，不吃，不能吃，我说不能吃不能吃啊。别吃啊！别吃，别不能吃，不能吃，不能吃。你敢吃？你敢吃吃？再给他，再给他。喂、哎，不能吃，吐了！你要吐了！我去！你说吧，不能吃！你不听老爷话是不是，明白？哎。给他吧，你给他吧。啊，你不听老爷话是不是？太失败了，敢跟我急眼，迷糊是不是？迷糊，你敢跟老爷急眼是不是？失败了，太失败了。包容迷糊，残坏了。迷糊，老爷都告你了，有毒的东西咱不能吃。我都告你，别人给的东西不能吃，知不知道？知不知道？你再给重新给一个，重新给一个啊！迷糊，听老爷话啊！操，说啥？你要反天，我看你，你假装给他，假装给他。啊，嗯，他都不知道能不能吃。再给他。不吃了吧？不吃了。你再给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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你不长记性，迷糊。打你啊！听没听啊？今我打你啊！不能吃，不能吃，不许吃，不许吃，犟嘴是不是？犟嘴是不是？不能吃，不许吃。忍住了，一会儿来等着，你忍一会儿，看你迷糊，你忍一会儿。哎，给他吧，你给他吧。迷糊以前挺有礼貌了，别这样，让他们玩，这不玩游戏呢吗？大哥呀，这不玩游戏吗？对不对？那不玩了，就看狗，看狗拉屎，看狗喘气儿。啊，看口喝水，啊，看口躺着睡觉，是不是？家吗？你也太猥琐了，大哥。啊，看口溜达，看口在那趴着。乐呀，乐，乐。不乐，他不会乐。那不看咋整家吗？你不看，你不愿意看，看靠我卖货，靠我卖东西啊！啊，张嘴啊！这我小舅子，这个是张嘴，他不听我话。你看塞上我脑袋，嗯，塞上我脑袋，上来抢，我换别的狗，换老四，那迷糊回去吧。这个老妈不愿看迷糊拉倒，不看迷糊了。你们不是不想看迷糊吗？看谁说的？你们都找他去，小迷糊去。你不愿看。
你别跟，你别跟，你别跟我说啊，你别跟我说，人家不愿意看你。不看你，人嫌你烦人，人不看你。大不大脾气啊？别那咬人眼，别那抢，别那抢！你从兜里拿出来，你坐好了，三坐下，三坐好了。好，那你坐，你坐坐坐坐下，坐台上去，坐小台上去，坐哪都行。好，哈哈，这家伙，三，你过来，你过来，三来过来。谁给你好吃你都不能要，三你上这儿来，三来，你上这儿来。我感觉他已经要抢了。三坐着，你三肯定不行，三肯定不行。三已经要抢了。三你不能抢。三你过来，过来。你坐这儿，三坐好了，坐好了，不能动，不许动，谁给你都不能吃。你给他一个，不能吃啊！还要吃？三不能吃。Seven 呢、啊？你要干啥呀？你要啊？这是你要干啥呀 ？Seven 呢、啊？你咋不听话呢？啊？哎，换别的狗 ，Seven 不行了。三姐来，三姐，你给我一个，你给我一个来，给我一个。这家伙，三姐坐好了。三姐来，静姐，三姐。